和双莲子作一大白莲花花作之上，作为四季多大莲花，青色青光，黄色黄光，紫色紫光，紫色紫光，各多莲花微妙相接，白莲花同紫摩云神通，将一个摩诃双莲子变化得格外金光灿烂，所有想法全部如幻，瑞照方出相惜，百合空界云雾色一家林平家共鸣之鸟，金发金色出和雅天意，空中金色光有精妙天音，乃至虚空诸世界相继混合，空中金戈千身光华，天无尽念，虚空之中天华。